哇，什么声音啊？今天也是下大雨的一天了。刚刚我们砍饲料上来也没下这么大的雨，现在在加水，它还没浇满呢，又下很大的，哎，越下越大，像个天漏一样的。 先做饭吃啊，肚子饿的。这个是南瓜尖，这边是皮蛋炒青椒，2个菜。早上淋雨没感冒吧？没有啊，我下来我用吹风机吹了一下。今天中午的饭菜啊。 挺好看的，好吃，嘿嘿，开始吃了。好，看一下，皮蛋，好吃。这本地辣椒不辣了，我放了小米辣了。 品种不一样了。哇，什么声音啊？刚刚在吃饭呢，后山传来倒塌的声音了啊，不知道怎么回事的。哦，还好我没走到这边来。还好啊，这么大一棵树倒下来。 哇！我们每天扛饲料过来，那个房子那里也塌了，真的很幸运呢，老婆，每天都要走5、6趟的。今天真是运气好。是的。我刚刚从这里过来没多久哎。是啊。哦。这是去年整个山上面都是冰冻啊，这个树就垮塌了。 吓我一跳啊！我以为是后山那个基棚塌了，或者是山体滑坡了。真的也是不幸的万幸啊！还好也没什么损失。我的天哪！但是去后山的路就堵住了。待会吃完饭的话，要把这里整理一下才行。只要不下雨。 我是怕下雨，这动不了。也要抓紧弄啊，等一下扛饲料上不了山啊。把它修整一下。嗯。这一块大的。走吧，先去吃饭吧。现在想一下，真的是有点后怕啊！这么大个树掉下来，还好没有伤到人啊，要不然绝对是大问题啊。其实这里一直都是个隐患啊。 当时哈哈跟莎莎从老挝回到长沙这里给我们帮忙的时候，也清理了很多倒塌的那个树木啊。唯独到了这个地方的话，我们也想了很多办法，一直解决不了啊。当时我们进来的时候呢，房东的妹妹也是跟我们说了，她说这个地方让我们注意啊，弄不了，他们。 也没有办法，太高了，没有这么高的楼梯上不去，还就是屋顶上面呢也爬不上，叫我们每次从下面过的时候一定要抬头看，及时躲避。我跟哈哈当时还想个办法，那个绳子想把它拉下来的，我们4个人，它那个树是连着的，一半是断，一半是没断，怎么拉都是像个弹簧一样的，没办法。 后来一直就放在这里，每次过的时候都是小心翼翼的看着上面。好在呢，长沙这里连续下了这么多天雨啊，把这个树呢腐蚀掉了，在没有伤到人的情况下掉下来了。哎，真的是我们太幸运了，要不然的话后果不堪设想啊。工作服是穿不了了，早晨下大雨湿透了。
要这样子拿吗？就这样子准备好了。像个社会大姐一样的。阿敏是不是没当大姐好多年的那种感觉，是不是？就是啊。大姐大，使劲砍啊！保证砍得掉。行吗？小是可以的。要不我去拿个电线过来，好不好？好。小用刀砍，大的不用电锯吧？你看，可乐，你要干嘛？啊？跟着来看七情啊！小心呐、树棍子砸到你头上了。灯亮了没有？亮了。有电了。哦，不够长啊。这次应该够了吧？这个地下潮湿。那我那个刀可能用不上了。这就够了吧？刚好嘞。电锯自己这也有这么长的线。哇，真好像光头强。把上面锯掉。好的。蚊子太多了啊，我都咬了几个包。哇，一个脚的。刚刚那里都已经清理得干干净净了啊，今天真的是太幸运了啊，平平安安的把这个心病呢解决掉了，以后也不要担心这个问题了。那好吧，那今天视频就这样了啊，谢谢大家，我们下期视频见，再见喽。